哇，就天晚上看小麦都翻了，风这么大了，刮一晚上的风看。哇，是啊，你看这一整片地都翻了。是，该怎么办啊？今年也是白盖了，这个老公太可惜了，这个老板精神是苦了，这个那就没办法呀，这是天灾呀。是昨天晚上刮的风太大，你看那上面有个什么？这边这么白。一个铁皮吧，应该。你看那边的房子都刮那个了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哦，风太大了，看这里小麦。你看这儿的砖都刮下来了。我们地里你看，这里风刮到这里。他们的砖都刮到我们地里了，我们的麦子也都翻了。哎，是，它是应该和那个麦子的品种有关。你看，我们这一块地，这是我们家的地嘛哈，麦子都翻了。然后旁边那家，都没有什么影响啊。然后那边刚才那块地的麦子也都翻了。这今年又是一个灾年啊！你看麦子，这一场风下来，你看看我们这儿的损失还是比较惨重的。这不，邻居们都骑车来地里看了。你看这边也是，我们家的地都翻了。这边的话也有翻了。能收不过费事嘛。昨天刮那个风不知道多少级了，现在电呢也没有电，统一都没电了。你家那个煤矿这边也是没电了，家里也是没电。看山这边这么清净，那肯定啊，那么大的风把那个就是蛮都刮没了，所以说山就看得非常清楚了。去哪里了？过肉了。哈哈，那你看看麦子，因为这个麦子，你看再有十几天就成熟就丰收了。看看这个天气，就不给老百姓一点机会。年年又大了。他说影下收成了吗？影下了还不成了，这样还可还不中呢。会呀，冷不冷？刮了个风冷不冷？罢了呗，它翻了不都？对你掰了，掰的了，没往上倒。那就没法，你看这儿这一块地都翻了，那边都没事。哎呀，这一块吧，这儿也是，这块地没事，这一块都翻了。这底下呢？啊，这狗要开。都是在关心麦子呢。刚才我们在那儿有很多就是邻居们都是过来地里去看麦子，看到底翻了没有。那肯定的，我们院子是打扫过了，没有打扫过的时候，那个垃圾很多的。菜都翻了，烂了，风太大了。这些都没事，这些菜都没事。这个没事，这边来。这长就长过来了。尖儿也给你刮翻了。那可不是。也能成一棒棒。哦，都翻了。这都没事儿，就这些葱，那葱翻了。哦，你看我们邻居们都是在外边说这个风。这个你看风可大了。这边的菜都还没事。这个屋长出来了。再给青叶去了没有哈？都翻了。我都不愿意。也有翻了吧？没有点翻的很了。哎，青叶那都整块地都翻了。翻，他可没浇啊。他可没有浇。我睡不住啊。这样的酒瓶儿，我睡不着。刚才楼梯上不是都刮下，都大了。那边那不是主角，那边主角，那上头那个瓦，你那砖都刮下，弄啥了？我现在的树都要死。那一点啊，叫你家给接过来，给收拾。把那个都刮了大花儿，我们看看都给刮掉了。那你肯定没大的风。你说这张桌门这土一棍顶的，都给我看起了大桌子大。有风说人闻还不能看的。那是。那也没得啊。
没电，我回来没有电，我去挖了之后没有电。都没电，这个在那边也没电。风大了。我一个家背上都没电。可能那点儿风太大，那点儿刮毁了。风太大。太大了，几大呀！哈怕一点还是刮得很厉害，几哈刮得很。呜，听到声音了吧？晚上睡觉。关键俺们有最大的风。有。那也刮大风。他那经常那样刮。他那是要是不是没啥事儿，到晚上刮风下雨打雷。一到晚上刮风下雨打雷。瞄着呀，瞄着呀。也都摔了。一点块白呀，还2点多，把小林那点大鱼树刮坏了，把电线高压线砸毁了。那么这个2点这个上午呀，都或者每个上午还能发的。哎呀，得耽误事儿。没办法，没办法。我这就要加点水的水，要加一个把那我瞧那视频上把一节壳那个尖，也刮毁了，还下的雨的啥说他那儿，再把这家粘。看看，要是吃过饭了，我们去外边再看看。洗脸没有水。那现在还有点水，洗洗吧。小豪睡醒了，刚把衣服给他穿上。我爸爸去我奶奶那个院子提了点水，我们家那个是那个压力泵嘛，压力罐，没电的话用不了水，有一点水没了。好嘞，走，我们坐车走，把车换回家，开回家。这边是刮翻了，看风大不大？你看。对，这是风刮的呀。你看这边油菜花籽都刮到这里了，这是我们老百姓一大损失啊！你看这边是晾的那个油菜花，籽儿都刮到这儿了。对。两倍。真可惜啊，程程。那这儿也是，都刮成这样子了。这会儿风又大了，你看地里的麦子，大部分都割了。那边正在抢修那个线路。刚才我回来，树翻太多了，风那我树还有那个电线杆也有翻。我觉得那会儿是风。看这棵树，到这儿直接就刮断了。看这路上的那个树枝都是刮下来的。看树都翻了，看房子这里长的灯，小美球，看风大不大？看朋友们看。线是看。奶奶走了，一下的，要我家那边好几电线杆都刮坏了，在主要是这儿啊，那鱼是不是刮坏了？把鞋等的。哎，那家那也有一棵树也坏了。朋友们，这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啊！哎，附近的朋友们，你们那儿怎么样啊？刮这个风大不大？这里风最大。对，喜欢我们一家日常生活的朋友们，请为我们的视频点赞、收藏、点关注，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再见，朋友们，再见，我说再见是。